背心搭配白色西装长裤，小露香肩及纤细蛮腰。Twice 最近在首尔展开第五度世界巡回演唱会，其中台湾成员周子瑜献出这一段独舞独唱 solo 表演，优秀歌唱跟舞蹈技巧成为吸睛亮点。但让粉丝大饱眼福的，还有咱们子瑜竟然晒出了上空全裸照。哎，别紧张，别紧张！子瑜PO出的是婴儿时期的洗澡照片，只见他水汪汪，像小鹿的大眼睛直盯着镜头瞧。另一张则是嘟起嘴巴，模样超萌。福利照还不止这些，从幼稚园到国小，一张张乌黑的长直发，有时绑马尾，有时则是公主头。周子瑜从小气质出众，精致脸蛋和现在比一比，真的差距不远。从小美到大，几乎完全没变，被粉丝大赞根本是母胎美女，吸引超过140万人按赞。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？还有一头长直发，造型飘散仙气，搭配紫色缎面洋装，凸显好身材。Twice 即将在5月底发行第10张日文单曲，陆续释出了个人宣传照，终于等到周子瑜版本，让大家惊呼：能把紫色驾驭得这么美，应该只有子瑜办得到。Twice身为韩国大师女团，不仅展开世界巡演，还抓紧时机同步抢攻日本市场。而人见人爱的周子瑜，从童年到近期，一系列美照影片屡屡攻占媒体版面。东森新闻娱乐中心综合报道。